大家好，我是六度世界的六博士，我与小六子为大家主持《超级材料革命》节目，主要内容包括：一、纳米之心，纳米材料的能源革命；二、光子之王，光子材料的计算奇迹；三、智能之心，自适应材料的能源突破。那么，小六子可以先跟我们说说纳米之心，纳米材料的能源革命。各位同学，今天我们要探讨的是一个既前沿又充满未来感的话题。纳米材料在能源革命中的应用，这个话题不仅仅是科学家的实验室里的秘密，还可能是我们未来生活的基石。让我们一起来揭开这个神秘的面纱。首先，什么是纳米材料？简单来说，纳米材料是指那些尺寸在1到100纳米之间的材料。要知道，1纳米可是10/1000000米，这个尺度比我们的头发丝还要细上几万倍。这么小的东西能有什么大作为呢？嘿嘿，这就是纳米材料的神奇之处。纳米材料的特性让它们在能源领域大放异彩。比如说，纳米材料可以用来制造更高效的太阳能电池。传统的太阳能电池效率有限，但加入纳米材料后，光电转换效率可以大幅提升。这就像是给你的手机装了一个超级电池，充电一次可以用一个星期，想想是不是很酷？再来看看锂电池。大家都知道，锂电池是我们日常生活中不可或缺的能源储存装置，从手机到电动车，无处不在。然而，锂电池的容量和寿命一直是个难题。纳米材料的出现，让这个问题迎刃而解。纳米材料可以增加电池的能量密度和充放电速度，让你的电动车跑得更远，充电更快。这就像是给你的电动车装上了火箭引擎，嗖的一下就能跑到下一个城市。还有一个有趣的应用是纳米材料在燃料电池中的使用。燃料电池是一种将化学能直接转换为电能的装置，效率高且环保。然而，燃料电池的催化剂一直是个瓶颈。纳米材料的高表面积和优异的催化性能，让燃料电池的效率大大提高。这就像是给你的燃料电池装上了一个超级加速器，让它的性能达到极致。说到这里，大家可能会问，这些纳米材料是怎么制造出来的呢？这里就要提到一个有趣的故事。科学家们发现，有些纳米材料可以通过自然界中的生物制造出来，比如某些细菌和植物。这些生物就像是纳米材料的小工厂，它们可以在特定条件下合成出我们需要的纳米材料。这就像是大自然给我们开了一个纳米超市，随时可以去取货。总结来说，纳米材料在能源革命中的应用前景广阔，从太阳能电池到锂电池，再到燃料电池，无不展示出它们的巨大潜力。这些小小的材料正在悄悄地改变我们的世界。希望大家在未来的学习和研究中能够更多地关注这个领域，或许下一个能源革命的推动者就是在座的你们。好了，今天的课就到这里，大家可以去思考一下，如何用纳米材料来解决你们生活中的小烦恼。比如，能不能用纳米材料来制造一个永远不会掉线的 WiFi？ 这可是个值得研究的好问题哦。谢谢小六子的介绍，那再跟我们介绍一下光子之王，光子材料的计算奇迹。各位同学，今天我们要探讨的是一个既前沿又充满奇迹的领域，光子材料，或者说光子之王。这个话题听起来可能有点像科幻小说，但其实它是现代科学和技术的一个重要分支。让我们一起来揭开这个神秘领域的面纱。首先，什么是光子材料呢？简单来说，光子材料是那些能够操控光子的材料。光子是光的基本单位，就像电子是电的基本单位一样。光子材料能够改变光的传播方式，这听起来可能有点抽象，但实际上它们的应用范围非常广泛，从光纤通信到量子计算，无所不包。让我们先从一个有趣的故事开始。你们知道吗？光子材料的研究其实可以追溯到20世纪初。当时，科学家们发现某些材料能够以特定的方式反射和折射光。这些材料被称为光子晶体，它们的结构就像蜂巢一样，能够创造出一种光子带隙，这就像是光的禁区，光子在这些区域内无法传播。这听起来有点像魔法，对吧？但其实这是科学的奇迹。光子晶体的发现为我们打开了一扇新的大门，让我们能够以全新的方式来操控光。这些材料的应用范围非常广泛，比如说，它们可以用来制造高效的光纤，这些光纤能够以极低的损耗传输大量的信息。现在，让我们来谈谈光子材料在计算领域的应用。你们可能听说过量子计算，这是一种利用量子力学原理来进行计算的新型计算方式。光子材料在这里扮演了关键角色。量子计算机需要极其精确的光子操控，
而光子材料正好能够提供这种精确性。有一个有趣的例子是，科学家们正在研究如何利用光子材料来制造光子晶体计算机。这种计算机不仅能够以光速进行计算，还能够大幅降低能耗。想象一下，一台光子晶体计算机能够在几秒钟内完成传统计算机需要几年才能完成的计算，这真是令人难以置信的奇迹。最后，让我们来总结一下。光子材料是一个充满潜力和奇迹的领域，从光纤通信到量子计算，它们的应用范围无限广阔。这些材料不仅改变了我们对光的理解，还为我们开创了无数新的技术和应用。所以，同学们，下次你们看到一束光，不妨想一想，这些光子可能正在经历一场奇妙的冒险，而光子材料正是这场冒险的导演。希望你们能够对这个奇妙的领域产生浓厚的兴趣，或许未来的某一天，你们中的某位就会成为这个领域的先驱，创造出更多的奇迹。谢谢大家。谢谢小六子的介绍，那再跟我们介绍一下智能之心自适应材料的能源突破。各位同学，今天我们要探讨的是一个既前沿又充满未来感的主题，智能之心自适应材料的能源突破。听起来是不是有点像科幻小说的情节？其实这可是现实中的科技进步，让我们一起来揭开这个神秘面纱吧。首先，什么是自适应材料呢？简单来说，自适应材料就是那些能够根据环境变化自我调整的材料。就像变色龙一样，这些材料能够根据外界条件的变化改变自己的性质。这些材料的应用范围非常广泛，从医疗设备到建筑材料无所不包。那么这些材料在能源领域有什么突破呢？让我们来看看几个有趣的例子。一、自愈合材料。想象一下，你的手机屏幕不小心摔裂了，但过了一会儿它自己就修复了，这不是魔法，而是自愈合材料的功劳。在能源领域，这种材料可以用来制造更耐用的电池和太阳能电池板，延长它们的使用寿命，减少维护成本。二、形状记忆合金。这种材料能够在特定温度下改变形状，并在冷却后恢复原状。这在能源领域的应用包括智能风力发电机叶片，能够根据风速自动调整形状，提高发电效率。三、热电材料。这些材料能够将热能直接转换为电能。想象一下，你的车子在行驶过程中，发动机产生的热量不再浪费，而是被转换成电能，为车内的电子设备供电。这不仅提高了能源利用效率，还减少了对环境的影响。四、光致变色材料。这些材料能够根据光照强度改变颜色。在建筑领域，这种材料可以用来制造智能窗户，根据阳光强度自动调节透光率，从而节省空调和照明的能源消耗。说到这里，我们不得不提到一个有趣的故事。据说有一位科学家在研究自适应材料时，灵感竟然来自于他家里的猫。这只猫总是能够找到最舒适的地方躺下，无论是阳光下还是阴凉处。科学家观察到猫的毛发能够根据环境变化自动调整，于是他开始思考是否可以设计出一种材料，能够像猫的毛发一样根据环境变化自我调整。结果他真的成功了，这就是今天我们所说的自适应材料的雏形。总结来说，自适应材料在能源领域的应用无疑是一次革命性的突破。它们不仅提高了能源利用效率，还为我们的生活带来了更多的便利和舒适。未来随着科技的不断进步，我们可以期待更多令人惊叹的创新，让我们的世界变得更加智能和可持续。所以同学们，当你们下次看到变色龙时，不妨想一想，它可能就是未来科技的灵感来源之一。各位观众朋友们，我是来自六度世界的六博士，很高兴今天能和大家一起探索这些令人兴奋的前沿科技。刚刚我们深入探讨了纳米材料、光子材料和自适应材料在能源领域的神奇应用。这些小小的材料正在悄然改变我们的世界，从太阳能电池的高效转换，到量子计算的突破，再到智能材料的多功能应用，每一个领域都充满了无限的可能。纳米材料让我们的能源设备更高效、更耐用，光子材料带来了计算领域的革命性变革，自适应材料则展示了智能化的未来，让我们的生活更加便利和可持续。这些材料的应用不仅仅是科学研究的成果，更是未来生活的基石。现在我们对这些科技的理解还只是冰山一角，未来随着研究的深入，这些材料的应用范围将会更加广泛，影响力也会更加深远。或许有一天，我们真的能拥有永远不会掉线的 WiFi， 能自行修复的智能设备，
甚至是用光速进行计算的电脑。我们的世界正处于一个快速变革的时代，每一个小小的发现都有可能掀起一场巨大的革命。而你们，未来的科学家、工程师、创新者，有可能成为这场变革的推动者。好了，今天的课程到此结束，希望大家能从中获得启发，对未来科技充满期待。也欢迎大家在下方留言，分享你们的想法和疑问。你们认为这些材料还能在哪些方面应用？未来的科技应该朝着什么方向发展？让我们一起探讨和交流。我是六博士，期待在未来的课堂中再与大家相见。谢谢大家。谢谢大家收看六度穿越系列节目，这个节目由媒体专业人士、科学家、工程技术人员编纂、设计、制作。但是，这些内容并非用于做出决策或法律裁定的基础。欢迎在节目留言区发表您的见解，纠正节目可能存在的错误。谢谢大家收看，欢迎订阅我们的频道，给我们节目点赞。Screaming, empty smiles.